我谁也不能听，我有我的战略。所以说什么狗屁一支啊，还有什么死东季夫妇啊，这种人他是为了信仰吗？为了理想吗？如果1个月郭文贵说的话，你们当我放狗屁。现在经历1年半2年了，你说我这么多钓鱼成功，让那么多人让他提前把脓疮戳开，让他尽情的表演，然后我把他推到高高的。这个世界上你就记住，最好的游戏就是把坏人送到最高的地方，最好坐着火箭上去。你看他怎么下来？中国的哲学里面有很多东西确实是很棒的。你别看他今天爬得高，你看他又摔得有多重。你见过一个砸锅的现在有好下场了吗？我告诉大家，当时是很多人砸锅跟盗国贼合作。拿了钱了，我啥时候告诉你跟盗国贼合作被坑的？咱慢慢来。多少突击砸锅的人被这些盗国贼给骗到什么程度？有的女人被人家玩了，骗了色，还骗他的钱，还威胁他家人，最后把钱是给了那些安全部的、安全委的，还有什么各安全厅的钱了。但这钱给了你以后，人家已经拿走90%甚至99%了，最后你拿到1%，最后我听说把这个女人给睡了，把这个女人的家人都给睡了，然后把钱给拿走。为什么？不行，我抓你家人。窝囊吗？窝囊！你想跟盗国贼合作的，你能占着便宜？你不太能了吗？宋家王朝那个电影，当时宋子文看到宋美龄和孙中山结婚的时候跑到日本去，宋子文当初就说的很简单：孙文，我可以给你捐钱搞革命，我可以捐1000，我不能捐给我女儿给你搞革命。现在盗国贼说你们要爱国，爱国叫砸锅，然后我给你钱。最后有的人啊，爱国了。结果自己的肉体被人家爱了，家人被人家爱了，爱国砸锅了，砸完以后拿钱了，最后自己的钱全给卷进去了，比那 P2P 还惨。你等慢慢都会有人出来说话。我听说头一段有个人回国内了，高兴不得了，让他回国了啊，特别好，接待啊什么的，然后砸锅砸特别猛，结果女朋友被人家给搞了，搞完以后给揍一顿，然后说你家人永远不想出国，你敢在外边胡说八道试试，把你家人全抓起来，老实了。听说最近大病，还有那什么澳大利亚的什么教授我忘了，尝试拿钱的，中间人把他给坑了，再弄把你妈的骨灰都搭进去了。所以说这帮东西啊，不要看到砸锅它有多幸，你看到它砸完锅以后什么结果。